结果说这个自救法，我们就说从这个我们急救的叫 CAB 或 ABC， 不同年代有些不同的这个，总之前面的叫是最重要的，就是说你赶快 call 119或什么，要人过来，因为心肌梗塞致死的最可怕的就是它会引起恶性心律不整，那么心室颤动，那个一发作，心脏等于就没有输出力了。等于马达就暂停似的，它就马达在乱跳，那么人就立刻垮下来，而这个需要立即的电击，所以我们现在在全台北市有很多地方有这个 AED 哈，就自动电击器，那么要在10分钟之内能够电击到才有帮助，因为一般来讲这个电击成功的几率，在你倒下去的当下，大概每1分钟呢减少10%，所以通常10分钟之后，那么大概就很难了。当然你如果有人帮你做 CPR。这个时间可以再延长一点，那么要不然你如果自己倒下，大概10分钟之内没有电击回来，心脏缺氧，它就很难。那么甚至救回来，脑部也会变植物人，就很惨的状况。那么另外有些在网络上讲的，比如说你用力咳嗽啦、捶胸啦，好这一类，其实真讲在很当年的时候，急救也有说是用力捶胸的，因为它是什么意思呢？你这样震动会不会把那个血块给散掉一下，是不是有这可能？让它移动。对，就是说你这样敲的时候，它那个血块会不会散掉？或者说你用力咳嗽也是一个胸腔内压力的改变，那这不是不可能，但这不是常规做法。是，所以你要掌握的是赶快呼叫119过来，或者说有人送你去医院，那人也稍微知道一点 CPR 或什么的，那么这个是就尽快的就医了。这是心肌梗塞的当下。每周1、2上午10点，Today 见面聊要准时收看哦。